今早，加拿大联邦政府宣布成立加拿大首个国家主权财富基金——加拿大强大基金，并将注资250亿加元，称这个基金将作为一个为加拿大子孙后代积累财富的国家储蓄和投资账户。大卫的天天晨报，2026年4月27号周一，北岸空调温寒问暖，加拿大强大基金将由联邦政府独立管理，利用政府盈余储备投资于股票和债券等金融资产。加拿大企业投资者和个人均可以选择购买该产品，探索加拿大，同时建设加拿大。该基金的重点在于让加拿大人直接参与国家未来发展，旨在补充和加速加拿大商业发展银行等现有机构的工作，并可能通过重大项目办公室推进相关项目。在最新出炉的北美最棒的50家酒吧榜单中，位于唐人街的奇花街酒吧赢得加拿大冠军，同时名列北美第7最佳酒吧。该榜单由来自美国、加拿大、墨西哥和加勒比地区的数百位酒吧行业专家投票选出。奇花街酒吧一直是历史悠久的温哥华中国城的标志性场所，灵感源自古老药铺的独特饮品系列，凸显了唐人街的历史底蕴。近日，中国国产自主研发的人工智能大模型 DeepSeek 正式发布全新 V4系列版本，在100万级超长上下文处理、全球实时知识储备、复杂逻辑推理等核心技术维度实现跨越式升级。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全楼通风和空调解决方案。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一个新风舒适和清凉的夏天了。大卫德天天晨报由大卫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